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热水炉漏水的问题。我们发现这个接头松动，所以水从这里流下去，漏水漏的还是比较严重，是吧？我们现在无法拧紧，所以我们要准备在这地方切开。我们把它切开了，现在上面还是有一点水流下来，管子里面的水，我们把它接住。好，我们全部重新装上了。这个接头我们现在拧得很紧，然后这上面跟 PEX 管连接地方，我们用一个 Shark Bite 把它连上。这地方不需要焊接，很容易就连接，就推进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漏水 ，OK， 好，我们这个维修就好了。